亲爱的姊妹大家平安。搁一摆感谢俄罗斯，上帝大疼痛，上帝恩典，甲伊的慈爱，搁一摆互伊所疼的囝儿，会当伫咧一礼拜久内面，咱所做一尽相通，互咱同心做伙来到伫施恩的宝座前，伫这圣殿同心敬拜。感谢主，当咱伫遮同心敬拜的时阵，咱真正就是较深领受到，咱伫即个环境内面，迄种的圣神的共同的运行，互咱所领受的信息，互咱所领受的伫灵内面的感动，真正诚做伫咱信仰顶面真大的坚固甲帮助。感谢主，感谢主，感谢主，伊互咱离开咱原本安逸的所在。进入到伊呼召的所在，今仔牧师要甲咱分享的这个题目，做安逸区着呼召地。什么是安逸区？什么是呼召地？其实咱每一个人拢有伊家己一定的安逸区。迄个安逸区，华语叫做舒适圈，华语叫做舒适圈。迄个所在就是你真感觉你伫遐真爽快，你伫遐真安全，你迄个所在内面。恁真熟悉，可能遐内面的人，也是代志，也是物件，是你有能力会当去控制。所以你伫迄个所在内面，你要安怎，你就会当安怎。而且伫迄个内面有真济是你足熟悉的，所以迄个所在是你真舒适的所在，是你真安逸的所在。这是每一个人拢有的。毋过咱的生命爱突破，咱的生命爱扩大。咱的生命爱有一种的进展。有一句话讲，若是鸡卵对外口拍破是啥物件？咱若食一粒鸡卵要甲拍破，是要咱表示咱要甲安怎？要来食迄粒卵。所以你外面甲一粒卵拍破，迄叫做食物。毋过若甲一粒卵，伊是对内面拍破，是叫做啥？伊叫做生命。咱大家要有即个观念。咱毋通互咱的生命对外面来甲咱拍破，安尼咱就互吞倒，咱就变成做即个世界的食物。咱爱甲家己对咱的生命内面爱扩大，咱家己爱进展，咱家己爱对内面挖出来，迄才是叫做生命。所以你若拢一直你拢伫迄个一粒根若是拢无孵出来到尾会臭去。所以希望咱每一个生命是扩展的，是会进步的。会当诚做一个有活的生命体，所以咱爱出来。心理学家认为，人若是愿意行出家己迄个安逸的地带，迄个区域，咱才有新的学习，咱嘛才有新的成长。你若无离开，你就拢无进步。你若是无去到你无熟悉生分的所在，你可能永远。拢咧学习有诶物件，有诶代志，亲像咱若是伫咱诶日常生活内面，毋知你营业诶时阵，你会做啥？有人营业伊就坐伫真舒适，因客厅会碰椅顶面，也是食家己喜欢食诶零食，看家己喜欢看诶即个录影带，迄是真舒适诶所在，迄是你上界无压力诶所在，因为迄是恁兜。你咧做你上界欢喜，而且你咧做你上界感觉平安的代志，上好拢莫有电话入来，上好拢莫有人来搅伊，迄个时阵你上界舒适。毋过时间若是安尼，就是过啊。时间若是安尼，就过。安尼过啊，你就都无进步。咱若是要进步，你就是爱去做，你毋想要去学习的代志，你毋捌去经验过，你毋捌尝试过的代志。所以心理学家讲，咱若是要行出咱这有区位，咱去做你迄个安逸区之外的代志，你才会当有新的学习、新的成长。咱的生命是安尼。我举一个例，1947年10月14号，美国的空军的一个将军叫做克叶格，迄个时阵。伊尝试，伊伫遐试人类的第一摆超音速的飞行，
伫伊进前，无人机吼捌突破迄个超音速。哦，迄个超音速就是啥物？迄个超音速就是伫迄个音速的顶面搁较紧。这是人类的第一摆突破迄个超音速的即个一种的一个飞行。迄阵伊驾驶上新型的Plus-1的即只飞行机，飞行的速度超过800英里的速度，人类历史顶面第一摆打破音速的限制。哦，搁当时伊当伊做即个实验的时阵，人类非常的惊吓，也做迄个世界末日要来啊！因为当伊飞行机要开始突破对迄个音速要进入做超音速的时阵哦，伊只飞行机后壁，你看，咱看即张图吼，后壁产生一个气爆，哦，砰打出来，而且佫发生一个足大的声音，其实这毋是飞行机爆炸，迄是当伊即只飞行机伊要产生一个足大、一个更较紧在飞行的速度的时阵。所产生的一个现象，迄个时阵，所有人拢真着惊，讲若安尼落吼，即个飞行机会被砍成会爆炸。结果伊第一摆试验成功，这就是人类的第一摆超音速的飞行。不过当时的人真惊吓。这种规模着细汉培养，伊肯驾驶上新型的飞行机来做即个限制，来突破。这就是一种的勇敢，这就是一种的勇敢。毋知你细汉，你从细汉到大汉，你捌做过偌侪摆你看起来你感觉你真勇敢的代志。你可能你之前毋敢做，毋过后来你突破你的惊吓，克服你的惊吓，互你敢去做的代志。亲像讲我细汉的时阵，我教我的查某囝咧学骑脚踏车。我一开始是对伊后壁安尼甲看咧，互伊慢慢打，慢慢骑。到尾阵吼，我感觉伊家己会当家己控制迄个方向哦。我着偷偷甲放手，毋过伊拢毋知影。我以前无甲看咧啊，毋过伊咧掠做我就甲看，毋过我手一直伫迄边咧保护伊。开始互伊安尼，到尾伊就知影，到尾伊就有信心，伊就有勇敢。所以这就是我感觉有真个代志，毋是咱袂当，毋是咱袂晓，是咱毋敢。所以咱拄啊到一个新的环境的时阵，有真个代志咱拢袂习惯。真个代志是咱的安逸区之外的物件，搁咱若是要进步，咱需要突破。咱爱正做一个生命突破者，就亲像讲，当你搬厝的时阵，你搬到一个新的环境。你若无主动去甲你的厝边头尾去甲伊熟悉，你若是无适应迄个所在的文化，可能你会伫遐住甲真艰苦。同款，咱的生活区有属于安逸区，有安逸区。同款伫咱的属灵的生命，咱嘛有属灵的安逸区。什么是属灵的安逸区咧？属灵的安逸区就是伫你的信仰的生活内面，你常常咧做的代志，包括你祈祷的习惯。包括你祈祷习惯，有人祈祷的习惯，就是常安静伫遐祈祷；，佮有人是爱举手祈祷，有人坐咧祈祷，有人徛咧祈祷，这是一种的习惯。嘛，包括你去教会的习惯，咱来教会每一个拢有伊的习惯。亲像讲，有的习惯是你拢有固定咧坐位，有的人伊的习惯是伊有伊固定接触的人，有人有伊固定会什物款的物件，这就是咱去伫教会内面咱的习惯。毋过当咱要扩大咱的生命境界的时阵，你着爱突破这个习惯，你着爱去熟悉更较侪人，你着爱去接触新的事工，你着爱去领受新的即个服侍，你爱去突破你家己，安尼咱这个信仰才当伫咱的生命中间，才会成长。所以这个属灵的安逸区，咱家己嘛有，所以咱毋知有突破，咱毋知捌想过。不过要行出这个属灵的安逸区并无简单，总是咱若是回应上帝的呼召，照着伊的吩咐，行出属灵的安逸区，咱的属灵的生命就会当成长。
顶礼拜我真感谢咱的教会兄弟姊妹，会当讲吼，互我感觉真感谢，我真感动。咱参加教会日的这个活动，咱就一群兄弟姊妹对1点就起啊，准备咧游，对1点开始，咱就去游泳，转来了后，咱搁转来到参加下晡参加这个4点的青天礼拜。我尾仔互我上感谢的就是，咱台南民族路教会咱的兄弟姊妹，会当讲是坚持到最后。迄阵天色也已经暗啊，天也已经暗啊，搁有真侪人咱四周围的人开始咧行咧走啊。毋过咱民族路教会兄弟姊妹有真守规矩，咱无走退，咱真正坚持到上尾啊，真正咱感觉这是这就是咱教会文化，咱无走退。甲咱家己一个鼓声一个鼓励一下。这种的文化就是咧影响着咱的后一代，共款无算嘛要甲咱讲，咱来到伫教会，咱来敬拜上帝，咱嘛是爱养成这种文化，就是毋通迟钝，咱就是爱遵守，咱嘛毋通会早中途离开，咱就是爱坚持到最后，这就是咱的文化。感谢主，顶礼拜咱看到教会日，咱为啥要参加教会日？咱知影今年是咱顶咱教会庆祝150年的宣教。咱回想伫150当前，这个宣教师，因就是放弃因原本真舒适的生活，甲真收入真悬的这个地位，因来到伫台湾这个土地。顶礼拜的讲道我有讲过，互咱真感动，就是因愿意做这个牺牲，因就是行出去因的生命安乐区。因为着回应上帝呼召来到伫台湾这个土地，迄是当时一个真大的突破。因为偌济人为着要准备来到台湾，是放弃足济物件，不过伊为着台湾这个土地甘愿安尼来牺牲。所以我感觉当咱顺服上帝呼召的时阵，这一切都有可能。咱来看彼得的经历。不只师傅伫咱所读的圣经内面讲，耶稣伊叫伊的学生坐船，不过伊家己无伫迄个船顶面，这我等下会解释。为什么耶稣伊叫学生坐船，伊家己无上船？其实是一个考试。咱看彼得咱讲是这10个学生内面的头叫师啊。一大徒弟，咱看到彼得，咱就是对伊有真济的这印象。咱看彼得，伊是安怎真做一个12门徒的首领，12门徒的领导者。伊的性格是安怎受更新？伊毋是一个读真济册的人，伊是一个讨好的人。佮安怎上帝予伊通过耶稣基督？将这个更新的生命倒互伊。咱看彼得的成长的过程，真做咱所学习。伊甲咱讲，咱的生命若是要突破，是有可能。所以咱来看伊的经历，真做咱的学习。第一项，上帝爱咱学习啥？爱咱行出安乐区的目的，就是爱咱成长，就是爱咱成长。彼得的故事是发生伫迄个5块饼2尾鱼的故事后壁。所以，这群的学生，因就是有经验到，原来阮所跟对的老师耶稣，伊就真正是上帝囝。伊予这5块饼2尾鱼的新业，安尼大大显明出来。这个故事接续伫5块饼2尾鱼了后，这个新业了后，耶稣吩咐伊这个门徒去船啊，去到伫加利利海的另外的迄边去。不过这只船啊。伫半暝的时阵，遇到大风险，大风险所产生的即个真恐怖、真惊吓的代志。咱看一段圣经内面讲，当大风险发生的时阵，耶稣出现，迄个时阵门徒看到伊伫海面上咧行，就惊吓讲：是鬼啦！但当你若是耶稣的学生，你若是半暝啊。你若看到伫大风险的中间有一个人安尼对海面上行过来，你会感觉迄是啥？
伊可能讲较温度，会看法共款，了做迄是鬼。所以阵耶稣连忙赶紧去声对伊讲，你放心，是我啦，免惊啦。这是一个考试，这是一个考试。咱想看卖啊，迄当时，犹太人伊相信，其实即摆咱人嘛是安尼相信，海是一种的亲恩的所在，海是一种伊的上界底，毋知是有啥物件伫迄个海底上深的所在伫遐。咱常常看到讲有一种有一寡足奇怪的生物会去个冲起来，伫迄个海面上是叫伊好海人掠着，咱就讲这可能要地震有一寡地震鱼啦所以这海有足侪人认为，即摆还未发现的新的品种伫迄个所在。迄阵犹太人相信海是魔鬼撒旦的即个做的，就是因的修啦。海也是邪恶的代表啦，所以因伫意象中间，所有的这怪物拢是对海起来。所以当因犹太人咧相信的时阵，佮看到即个风景的中间，有一个物件伫海面上安尼行，因就耶稣讲，迄绝对是好物件。佮迄个时阵，耶稣出现出声讲，免惊，是我，赶紧甲伊安待。我想有当时咱的人生嘛会拄着共款的情景。你的人生拄过风景无？你的人生拄过，互你无法度会坎切，甚至是你感觉你人生的即只船常常要变船常常你感觉甚至你感觉你已经活落海，即阵你只是话你讲使命的挣扎，你想要牵条啥物件，即个也要杀，迄个也要杀。你希望讲，伫你咧沉落去，伫你生命要无去之前，你会当掠着一个物件。我相信这种的情景，咱拢捌有。无输嘛。伫即个时阵，人也甲你报啥，也是讲任何的，互你的建议，讲对你来讲是一个及时对你来讲是一个及时的帮助。即阵咱会当相见。耶稣的学生所拄着就是共款的情景。有当时上帝条件甲咱安排伫即个困难的情景之下，就是为着要叫咱行出家己的安逸区，目的是要叫咱成长。咱看即个图，老友，咱看伊讲老鹰。老鹰有当时会甲伊的囝条工对迄个树的外口对伊的树的内底，就是要互伊要甲伊赶出去。就是伊就是条工甲伊脚甲踢出。有当时伊的条工用喙你甲伊打出，就是伊嘛会条工用伊的方法互伊出。意思是啥？就是要互伊学飞。即只细只的老鹰袂当永远拢伫树内面，共款咱嘛袂当永远伫咱的树市区内面，野区内面，咱拢袂要出，咱爱学习即种的精神，咱爱行出咱原本安全的所在。所以就伫即种困苦的环境的内面，耶稣出现。如果有时耶稣出现，咱阁无信心，疑神疑鬼，会惊。其实我感觉讲，其实有时困难的环境，并无等同是一个上并不等于并无等于这就毋是上帝的旨意。你是看你信心有偌大，你天朝上帝有偌坚定，就是逆风逆境，就是上帝爱咱成长的事。这风跟影，就是甲咱带出咱原本的安乐区，就是要互咱进入到伊爱咱去的所在。这就是上帝的旨意，上帝的安排。伫今仔日所读的圣经20讲，是耶稣吹着温度清水，咱感觉真奇怪。应该耶稣叫温度清水到海的迄边去。对耶稣应该对伊去，
毋过咱看耶稣叫颠倒到伫山顶祈祷，互阮都伫即个湖内面拄着风险。有时大风大浪的时，你敢若想过，这是上帝甲你安排，互你成长的机会。有时你敢会拄着即个大风险的时，你拢感觉马紧，我拢有一个靠山。毋过总有一天，即个靠山碰到无伫你身边的时，就是你家己咧学习独立的时阵。来，咱来讲一解，我爱学习独立。毋过，当咱学习独立的时阵，咱的主伊并无去使咱。有时主是调工，互咱放手，伊放手互咱，感觉伊敢若无看起来敢若无伫咱的身躯边。毋过伊确实有伫咱的身边，可是无出现互咱看。当咱真正袂当，当咱真正感觉咱突破咱的限制，迄阵伊就出现了。这就是当时的情景。你有时你敢捌想过，你就是伫上帝的旨意内面。当你拄着大风大浪，就是你亲自去经验着上帝甲你同在的时刻。我讲我家己的经验，当我以前我毋捌住过医，我毋捌生迄个大病的时阵，伫我的信仰内面，我拢感觉伊马内利的上帝就是上帝甲咱同在。这是我若是真侪基督徒，咱拢相信的一句话：伊马内利，上帝甲咱同在。我嘛是安尼相信上帝甲我同在。我嘛是安尼鼓励咱的兄弟姊妹。当咱伫艰苦的时阵，我嘛是安尼鼓励兄弟姊妹，上帝是甲咱伫的上帝。毋过迄个时阵，伫我的即个信仰的中间，我欠缺一块拼图。迄个拼图就是我亲自无即种的经验。大家嘛拢知影，无顺利差不多2年前，迄届跋倒，真正一届真艰苦。会当互我讲，我感觉伫迄届住院，搁后来复健的中间，我流真侪目屎，真多艰苦甲忍耐。毋过我感谢上帝，原来上帝就是要完成我伫即个安慰的事工，搁带出迄个医治，搁带出迄个上帝互我迄个祈祷的权柄，互我完整，就是完成迄个最后迄个拼图。伊就是爱我，用我的生命，用我的身躯，用我亲自经过即个死命的山坡的经历，来印证即地的确实，即个信仰的实在。所以，当我亲自经验迄摆的大病痛了后，我真正就是伫生命顶面来印证我的信仰。我亲自用我的身躯来体会上帝安怎医治我，我嘛安怎体会哩？安怎伫死的山坡时，犹原袂当，互咱的信心拍折，互我有更较强大意志，来牵调上帝的手，不爱放。迄个时阵，我体验着上帝已经医治我，而且嘛，这嘛影响着我伫日后为着兄弟姊妹，伫因的艰苦，伫因的病痛时，互我咧为因祈祷，互我的心是非常的确定。因为我亲自用我的生命印证，迄阵我真正亲像约伯所讲的即句话。约伯安怎讲？来，咱做来读即句话，来请。我以前风声你，现在亲目睭看见你。约伯安尼讲，较早我听人讲的上帝，风声，我听人讲上帝安怎？迄是风声。我听人讲上帝真厚，上帝偌疼我，上帝安怎，迄是风声。毋过我现在我安怎？亲目睭，我用我的生命，我用我的身躯，我用我的全然一切来经验上帝甲我同在。现在我亲目睭看见你，就兄弟，伫即个人生的风险的中间，就是印证咱的信仰。这也就是咱的信仰发挥光效的时刻，这也是咱经历上帝经历上好的机会。阿们。所以当咱信主久久的时阵，
上帝互咱累积咱的信仰的资产，咱就是慢慢仔累积。信仰的资产是会当累积的。咱祈祷，咱读圣经，咱追求。信仰的资产就是一直累积、累积、累积。等咱有足侪的时阵，等咱拄着搁较侪风险的时阵，咱就会当有遮美、真水、真美丽信仰的资产，通来应付目前对你所来的冲击。搁咱有信心，来，咱做来讲，我有信心要面对冲击。感谢主，爱充满信心，若有信心。任何大风大影，我嘛免惊。不过迄个时阵，咱毋是靠家己，咱是靠耶稣，是靠上帝。因为我以前风声有你，现在我亲目睭看见你。第二，咱会当大声，都会当大胆来求。上帝互咱行出安息区，是要互咱成功。咱看彼得伫咧大风大影的时阵，伊看到耶稣伫水面顶咧行。迄阵，即个彼得真古锥。当逐个人拢咧惊的时阵，迄个阵我相信伊就袂惊。迄个阵伊真古锥，伊嘛真国必。彼得祈祷讲：主啊，若真正是你，求你互我对水面上行起到你遐。咱看了即句祈祷，咱感觉彼得真古锥。毋过我阁看到啥？我看到彼得的信心。彼得的信心通过伊的祈祷讲，这是一个求主受权的祈祷。来，咱做来讲，求主受权的祈祷。主啊，你受权互我，互我会当为着人祈祷有功效。主啊，求你受权互我，互我会当做成这件代志是靠你的名。阿免。主啊，求你互我，亲像彼得共款，会当伫水面上行路。咱看彼得就是安尼，求主受权。彼得伊看到耶稣来，伊也看到真正耶稣安怎互5等两尾鱼来饲饱5千个人。迄阵伊阁看到伊伫水面顶咧行路，彼得伊甲耶稣求受权，互伊有共款的迄种的能力。迄个时阵伊已经袂惊，伊等到伊想要求，是突破伊家己的能力来成做，亲像耶稣共款。其实咱有时，咱伫困境的中间，咱求上帝速速来摆脱咱的困难，来互这风影来刷去。咱只有求安尼尔。咱求讲主啊，求你医治我的艰苦，我的病痛。主啊，求你赐予我的婚姻，赐予我工作。主啊，求你予我的家庭，求你予我迄个叛逆期的囡仔会当互伊转来。主啊，求你予我的厝的亲人会当互伊搁一个新追求信仰。会当互伊更较熟练，到即个时阵，彼得的祈祷更较大胆，更较勇敢，伊求主受权，互伊会当得到上帝的能力来做人会当做的代志。弟兄姊妹，你甲我看见伫水面上会当行路的人，这除非有学轻工当伫水面上安尼行。不过咱看到是彼得伊求的是耶稣的能力。即阵咱感觉讲，这敢有可能的？有真个代志，咱就是安尼想，迄敢有可能的？当咱咧想的时阵，有当时是你限制上帝的作为。当你若相信规本圣经所写的是真的，这是一个基督徒基本的信仰，规本圣经拢是真。你若有即种的事，你就包括内面每一句、每一字、每一个事件，你拢相信。所以你嘛要相信，彼得所求的是真。这个时阵，彼得伊求是要突破人的限制，伊要甲上帝求能力，互伊会当做正人会当做的代志。这就敢亲像当时咱听别人讲见证，这个姊妹有够好，伊安怎求互伊的丈夫，求互伊的囡仔，会当来教会，会当热心追求，来成做一个主的门徒。为什么伊安尼求会当
我去研究本也重啊，我厝里的人，搁还袂全家为主，有时咱会对别人的见证，咱就怀疑。哦，咱看到迄个兄弟，伊一个大病痛、大疼痛，伊安怎甲上帝求？上帝安怎甲伊医治？我就无伊会当勇行。是安怎？我即摆伫艰苦的中间，我求，毋过我即摆还袂得到医治。有时咱会伫祈祷的中间，咱会怀疑上帝的能力，甲主的关系。这阵，请咱来学习彼得，相信主的作为。咱求主来受权，受权你的祈祷。伫即个世界，咱所求的就是中保基督耶稣。伫即个世界，只有耶稣是中保。所以，当咱来到伫中保耶稣的面前，通过伊来求上帝的事，咱就是尝试来求中保耶稣，求伊的能力。有咱，耶稣要上天的时阵讲，我将我找叫你往普天的去传福音，我要互你官兵，互你会当医治，互你会当赶鬼。这就是将伊的能力授权予伊每一个运动。所以看姊妹，当咱来到主的面前祈祷的时，咱唔怕白日，求主授权你的祈祷。伫教会内面祈祷有功效的，不只是牧师，也不只是咱的长老。只要每一个有信心，相信我祈祷是上过主来授权的，祈祷就有功效。阿妹，所以希望咱每一个，你拢当有你的能力替人祈祷。我会记得伫2天前，迄阵咱教会有一群人，咱去日本爱林教会，伫遐内底有，咱去遐上会时，咱看到即间教会，无论对老人到囡仔，互阮真感动的是，伊有一个5岁的囡仔哦。迄个时阵伫迄个聚会了后，要结束，因的区牧，因的牧师迄个区域的牧师，移动牧区的区牧讲。今仔日咱的聚会要结束啊，有啥物人会当来做最后结束的祈祷？就是迄个5岁的囡仔呢，迄个5岁的囡仔伫遐为着所有的规条的礼拜，会最后闭会祈祷，你看信心无？所以可见因平时就是安尼教育囡仔，因就是因的囡仔在祈祷，你看因的囡仔，若是讲要一个聚会要替人祈祷的时阵，每一个囡仔拢是甲手绑伫人的身边，替人祈祷。希望咱的囡仔嘛是会当安尼。咱看到耶稣伊安怎？彼得讲：主啊，若是你，请叫我对水面上行到你遐去。咱看彼得安尼甲耶稣求。最后呢，主耶稣就甲伊讲：咱看29节，耶稣讲：你来吧，你来吧。主亲自讲即句话，讲你来吧。毋过当耶稣若甲你讲你来吧的时，你当哪去？这就是信心的问题。咱的主伫海面上，而且彼得佫甲伊讲，最后伊来讲你来吧。咱看到彼得，伊真正安尼去。这时阵彼得继续做第2件，互咱感觉着惊的代志。伊真正对船顶落去，伫水面上行。我真正毋知影讲伊是安怎落船的，但是袂晓游泳我相信伊是一个讨海人，所以伊一定袂晓游泳。啊，佫若是对一个无信心的人，佫你袂晓游泳，你要叫你落船，你真正你会惊到要死。你真会真惊。咱会当对即个船顶，即个熟悉的环境，要叫你落船。要叫你离开即只船顶，要叫你落海，迄是爱偌大信心的突破。毋过咱看到彼得，伊通过伊的勇气，通过伊绝对的顺服耶稣爱伊来迄个决定。耶稣甲伊讲：你过来。耶稣爱甲伊讲：你过来，你敢敢过？咱看彼得伊讲敢，伊就是行过。这真正是非常厉害的顺服。这就互我想着讲，有真侪人拢做爱做真侪冒险的代志。亲像讲有人伊会放弃伊即个足高薪的工作，为着要完成一切代价，完成伊的梦。我以前捌传过一个青年伊20通岁就做保险，
是个跨入迄个保险链，安尼做，伊嘛是一个真高做业绩的人哦，所以伊27岁哦，伊就做伊经公司内面一个单位的主管。不过我后来听讲，伊伫29岁的时阵，甲工作辞掉。我感真怀疑讲，你已经伫即个保险链哦，我甲讲，已经闯出一片天啊！迄阵你较要甲安尼要甲放弃，要甲辞掉，伊甲我讲一句话讲，伊要完成伊的梦，要完成伊的梦。毋知咱敢知影？迄个澳洲澳洲有咧，互迄青年去遐工作嘛，毋过爱30岁进前，你若超过30岁就袂使。所以伊伫29岁，伊认为进前的年岁。伊遐累积的，伊赚的钱、欠的钱，会当回去澳洲体验、澳洲求学，跟将来比班有更较大的迄个雄心壮志。原来伊进前，伊的努力就是要完成伊将来的吧。所以伊伫29岁，伊甲我讲，我袂当去等，我若去等，我就袂当去啊。所以伊伫迄个时放下伊的安逸区、安逸区，就是要完成伊的梦。这个亲像当时150年前来台湾的宣教师同款，因勇敢放下一切，就是来到伫台湾这个身份的所在，会当讲以身相许，把生命嫁予台湾。因甲一生的幸福甲伊缀落去，甲一生的青春年华岁月，上好的岁月，安尼来甲伊冒险落去。哇，这是你会安尼。伫顶礼拜，迄个初庆礼拜了后，我原本真忝，想要讲等下休困啦，甲真侪人姊妹共款。毋过迄个时阵，我的朋友甲我讲，迄个妈，我之前有甲咱讲嘛，若是咧伫迄夜暗，伫文化中心有迄马家的一生，马家一生的歌仔，若是咧爱票的人，当然甲我输票。迄时阵。我的票拢互咱兄弟姊妹啊！以前我的朋友讲，若有票，我才阁有票，你紧来，你真正即个戏无看，足无彩。以前我已经足忝啊原本无啥想要去，不过我就说，我的朋友，我随朋友安尼讲，伊捌看过，所以我就真正带我查囝我做去。好在我有去。我以前对伫马街，我是通过伊所做的代志，对伫台湾的牺牲奉献。我对伫马街会当讲是非常的尊敬，不过尊敬是停留伫尊敬的即个地步。不过当我看即个戏了后，演伊的故事，即个景演到尾后，逐个人拍鼓啊拍袂停的，你敢知影迄个戏偌演到偌感动？后来我就对马街对尊敬搁提升到伫一个学习。真正马街的生命，伊所做代志，亲像影响着我。所以彼得甲上帝讲，互我过，耶稣甲伊讲，你过来。所以我嘛希望讲，我会当学习，亲像马街共款。我感觉真侪基督徒虽然生命得救，毋过因真侪代志无勇敢，因无到遐的信心完成大使命。我想讲好，我来到你遮聚会做礼拜，安尼就好啊。代志较莫插的，较莫做的，较毋免讲可能你家己可能捌受伤过，若服侍较少参与的较无代志。这就是咱永远拢停留伫咱家己的安逸区，就算迄个所在真正拢是人，无信仰无上帝，你嘛感觉伫遐好啊。不过伫咱的信仰内面，咱毋是安尼讲。咱爱完成大使命，咱爱突破。你愿意回应上帝呼召嘛？你愿意行出你安逸区嘛？你愿意经历着上帝的大能、大气力，去做人的气力袂当做的代志嘛？你就是爱突破，爱行出你的生命安逸区。咱要安怎伫咱的生活的中间来应用这个代志？亲像十里红，你会当亲自来印证，亲像马拉基内面所讲的。你会当安尼用安尼来试上帝，这是圣经内面独一讲，咱会当去试上帝的所在。
你会当用安尼来试上帝讲，你若甲你的迄种我要对天顶拍开天顶的门窗，甲福气拼你，甲稳定拼你，你会当试看下，用11项来回应咱的信仰。过来咧，教养囡仔的方式，哦，教养囡仔方式，你敢会当甲你的囡仔较放手的，毋过毋是放任伊啊，哦，迄个你过去你想过头保护，啊，保护伊，诚做一个，啊，咱讲啥妈宝，哦，妈宝，是毋是你会当放手，甲伊交互教会辅导，互伊教会内面会当真正去甲伊引带，帮助伊生命成长的小组长、甲区长，互伊会当较有信仰。过来，你敢敢去甲无共款信仰的人接触？你看到一个甲你无共款信仰的人，你敢会当去啊伊面前甲伊讲耶稣听你，甲伊福音传互伊个？过来，亲像咱今仔日啊，希望之光的刚刚伫咱的中间。咱教会今年要来咱来支持希望之光的这个事工，就是希望讲，咱会当支持哦，因的理念，支持因所做的代志，伫这个关怀生命，这么啊要紧有意义的代志顶面，咱愿意就靠咱家己来帮助因。这就是咱行出咱的安逸区，进入到伫上帝甲恁呼召的所在，互上帝真正帮助。所以才呼召咱大家，你有愿意回应上帝的呼召，愿意行出你的安逸区无？你有愿意经历上帝的大气量？这你原本你做袂到，搁你相信上帝负责你，互你做。愿上帝帮助咱，突破家己，行出安逸区，完成大使命。进入呼召中，当心做个记得。亲爱的爸上帝，阮恳求主，你的国甲你的义，伫阮的中间，互阮遵按着天国的文化、天国的教义、天国的所有的教示来实践阮的生命，也真正帮助阮，互阮毋是干那秘伫安逸区内。是真正你的催逼，你的呼召，互阮离开这个所在。这个所在是阮的根，毋过当阮的基础要往外来拓开的时，阮就要行出。随着主你的呼召，因为主你甲阮讲，你来吧。当阮安尼出去的时，你负责到底，互阮当用信心、勇气回应你的呼召，进入呼召的所在。阮同心祈祷，靠主的名求，阿免。